皇上，臣有10万火急要奏明皇上。什么事？说吧。皇上，臣刚才翻阅《全库音乐大典》之时，发现星星点灯的歌词，其中有几句是狂妄之语，令人发指啊！念给我听听。其中有这么一句歌词：现在的一片天是肮脏的一片天。那这句怎么了？这显然就是对现在环境的污蔑之谈呢。刘大人，你笑什么？我笑什么？王大人，您也是诗文墨客、百读诗书之人吧？这歌曲乃发行几十年了都没觉得什么，现在为何如此谨慎呢？您怕什么呢？吴爱卿，你觉得怎么改？臣以为应该改成现在的一片天是晴朗的一片天。那就不是星星点灯了，那不就成了星星舔灯了吗？